大家好，欢迎来到 Go Markets 每日财经新闻，我是分析师 Cecilia 陈。油价跳空高开 8%， 你知道吗？75美元的美油直接上80美元，这波你跟了吗？如果你没有参与到前期的投资机会，没关系，看完今天的视频，你将会知道油价未来的走势以及交易机会在哪里。前几周呢，市场新闻还充斥着负面情绪，美国的银行到瑞士的银行暴雷的一些新闻，大家呢，包括我本人啊，都被这样的新闻大概有冲击了一个月，肯定呢是觉得市场不好，股市也不好。但是呢，过去几天的现实呢，其实有点出乎大家的意料，不但呢股市没有继续下跌，而且呢第一个反应啊，从美股到澳股都连续出现了上涨。更为夸张的是呢，本周一石油价格直接跳空高开，上涨8%，就是是不是中东地区又打仗了呢？找了一圈呢，没有看到类似的新闻，再仔细一看才发现，原来是供应商端在搞事情。OPEC 组织在上周末呢，意外地宣布，他们将在原有200万桶每日减产计划的基础上，再每天减少大概160万桶，理由呢，是为了稳定当前的油价走势。还是按照惯例，先把油价的基础知识跟大家简单的说一下。石油呢，自从18世纪工业革命以来至今呢，世界各国经济的血液，油价的高低直接会影响到各国经济发展的成本，最终呢就影响到工业制成品的价格，从而呢间接的影响到全球的物价走势。因为在所有的生产链中呢，都离不开石油以及其相关的产品。从汽油、柴油、航空、煤油以及一些塑料制成品原料都受到石油价格的影响。油价的成本一旦上涨 30%， 工厂的生产成本和服务行业的运行成本都会应声增加，所以就会直接导致终端的产品价格明显的上涨。这样一来呢，整个物价就会被推高。所以说，石油价格如果上涨，轻则影响经济，重则导致通货膨胀。那么油价上涨最直接的利益受益者是谁呢？当然就是 OPEC 产油国家了。虽然产油国家同意一起每天减产116万桶，这每天的损失好像不小，但是相比于油价上涨 8%， 这笔买卖其实非常划算。更重要的是呢，如此一来也加大了产油国对于其他国家的重要性，因为呢，他们一定程度上告诉大家，他们控制着全世界物价上涨的筹码。而回顾油价的走势呢，从2022年7月到现在呢，几乎都是一个下行趋势。这也从侧面说明了美联储加息之后对于经济活动的影响其实是在不断增加的。从油价图形里我们可以看到，油价从2022年5月高峰时期的120美元到上个月最低不到68美元，其下跌幅度超过了 40% 之上。因此呢，就算是过去几天的大幅反弹，其实也还没有能够改变油价下行趋势的长期走势。好了，现在问题来了，还记得从2022年美国加息到我们澳洲过去的10次加息都是为了什么呢？没错，就是为了按住这个物价，压制通货膨胀。结果来看呢，虽然物价呢没有压下去，但是可以肯定油价是先被压了 40%。更重要的，俄罗斯呢也是世界的产油大国，因此呢，自从2022年初和乌克兰的战争爆发以来，美国也从多方面在发动经济制裁，当中呢就包括了石油。美国使用不同的办法把油价从120美元在短短4个月内就成功压制到80美元以下，但同时呢，这么做也得罪了他们在中东最大的盟友之一沙特。过去一年里和美国之间爆出来的一些新闻啊，也秀出两国关系呢出现了问题。首先呢，就是当俄乌的战争爆发以后，沙特呢是公开反对立即增产，来弥补因为禁止俄罗斯石油导致的供应链缺口。接着呢，就是今年沙特呢意外的和他的仇敌伊朗啊宣布建交，以及呢现在再次意外的宣布减产石油来稳定油价。种种行为呢，其实都在宣示着他对于美国牺牲其利益做法的严重不满。美国的加息所导致的油价下跌呢，严重的影响到了沙特和其他产油国家的经济收入，而且这个下跌呢不是一星半点，是 40%。 如果你的年收入突然暴跌 40%， 你会不会有一点抓狂呢？如果你知道是有一个人造成了你的收入下跌，那你会不会有一点怨恨在心呢？虽然我们不知道沙特王储的真实想法，但是呢，目前从他们的做法来看，对美联储以及美国有许多的不满，以及他们为了维护国家利益的决心。
任何商品的价格取决于供需两端，商品的长期走势呢，还是要看消费者的需求总量是不是够大。所以说，油价长期到底是能涨还是不能涨，还是要看客户是抢着买，还是客户无所谓。所以说到底啊，不能光看 OPEC 减产，我们还是要看需求端，也就是中国今年下半年对于石油的需求。其实之前呢，我们在相关的文章里也跟大家分享过啊，中国的各种数据呢显示，其实在他们疫情放开以后，并没有像大家想象当中的需求反弹非常的强劲。如果是这样的话呢，那么再多的 OPEC 加减产也不过是短期扰动油价的因素，长期需求不足导致的下跌那是不会改变的哟。从去年11月底呢，美油72美元到83美元之间的区间震荡，现在油价呢已经是80美元左右，那么短期的交易机会已经非常明显了。如果你也想参与石油的交易，那么现在你就可以登录我们 Go Markets 平台，输入 USO USD 或者 UKO USD 参与原油的交易机会。好了，我们今天的视频分享就到这里。如果你也喜欢我们的视频，不要忘记一键三连，点赞、关注、加转发。拜拜。